家好，这里是 Hacks 电脑课堂，我是你们的朋友 Hacks。那本期要跟大家分享的内容，请看大屏幕。那这是最近我在推特在 X 上看到了一个非常火的项目。那这个项目呢，它能够通过电脑端输入相应的一个命令或者是任务，然后呢，让手机端以智能体的方式去自动执行。是不是很厉害？那我们可以看到呢，目前它发起的任务是让手机去自动的一个拨号，它的效果还是比较流畅的，对吧？OK，大家是不是有一些跃跃欲试的想法呢？那本期呢，我将带大家从零开始完成这样项目的一个部署，因为这个项目呢，部署的它涉及到比较多的一些细节，包括手机端啊、电脑端啊等等，还有代码的一个调试，所以呢，整体的过程会比较长一些，请大家耐心的看完，但都是干货啊。然后只要您按照我的一个操作去进行一个部署，我相信您也能够完成这样的一个手机端的一个智能体的一个配置。OK，那我们下面其实就开始讲解。首先呢，这个项目它是来源于这个 GitHub 的这样一个仓库，叫 Full Driver，目前已经有 1.4K 的一个 star 了。然后呢，简单讲一下，就是刚才我们已经看过了，它是通过这个千问三的一个视觉多模态模型去理解和跟那个安卓手机端进行交互然后进行一个操作。它的原理呢，主要就是它识别这个图片，然后呢，去根据你的指令去做一些操作，比如说打字呀、点击呀、滑动等等之类的都行。那它这里官网是给了一些安装的操作的流程，但是因为这些步骤颗粒度比较粗，在我实际的配置过程中会有很多地方会报错，对于这种小白新手其实不是很友好。那根据这个原因呢，我就自己专门写了一个文档。那我这个文档总共大概有15步，这里面是从零开始的，包括从 Windows 安装这个子系统的那个 Linux，以及安装的一些虚拟环境等等的，以及到最后执行任务层给你具体的一个展示都有。那关于本期内容的需要用到的网站呢和一些配置呢，我都会放在那个评论区的置顶留言，大家可以直接自行取用。然后关于这个文档的话呢，大家如果需要的话呢，到时候我也可以请在评论区留言给我吧，我也可以发邮件发给您。那我们现在就开始一个安装首先我们来到我们的一个 CMD 命令行嘛就是先退掉这个地方，我们 CMD。因为之前呢，我是已经安装好了 WS2的这是一个子系统，那我先给大家卸载了，然后呢，给大家去演示一下。目前是已经有乌班图的24.04这个版本，然后我呢就把它给卸载，我输入这个命令，好把这个版本号输进去，好，点击回车，目前就已经注销完成了就已经注销成功了。那接下来呢，我再去从零进行安装，安装也是这个版本，执行这一条命令，复制，点击回车。那这个过程可能需要一点时间，这部分到时候我们就跳过我就剪掉了，大家直接看后面的就好。顺便提一下，我们目前这个项目它是有一些要求的，就是我们的显卡主要是显存至少是要大于12G 我这边是16G，所以刚好可以跑一个最小的模型。然后呢，到这一步为止呢，配好了之后，它会让我们输入我们的一个命令，就是输入我们的账号名嘛，这里我就输入 hex。然后呢，密码的话，我就是自己设定大家要记住这个密码比较重要的OK，这就已经配好了。然后呢，这一步我们就已经结束了，就是WS2我们就已经安装好了。然后呢，下一步我们要安装这个 Git 和一些小工具。这里顺便提一下，是因为 WS2的安装的过程中就默认把这些小工具都带上了，所以我们不需要另外的安装。OK，那我们就来到了第3步，就是我们要安装那个 Python 的那个包务管理器嘛，就是叫 Miniconda。我们输入这样一条指令我们来到我们的终端操作吧。对，我们点击一下，然后我们把我们刚这条命令给它复制进去，我们粘贴开始下载这个 Miniconda 了。OK，到这里为止，我们可以看到呢，它已经装好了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去用 Bash 去执行它，我们可以输 Bash，然后我们点击回车我们这个时候按 Enter，
我们这个时候输入 yes， 我们这个时候再输入 enter， 啊，它就开始给我们继续安装了啊。我们再输入 yes， 点击回车 ，OK， 到这里我们看到了它已经成功的安装好了这个 Minicon 3，然后我们来验证一下啊，就是我们给它创建一个虚拟环境，看它会不会报错。啊，他说这个康的还没有发现，但就是它还没有激活吧？那这个时候呢，我们首先应该去激活一下它，就是要用这一条命令，激活一下这个配置文件。来，我们复制一下。好，我们再来执行一下刚才这条命令，创的虚拟环境。好，它给我们提示了一个报错啊，这个报错大部分人都会遇到，在第一次的时候啊，我们可以看到，它报错的原因就是说，你这个康达这里引入了新的服务条款这种机制，然后呢，我们要输入我这下面2条命令，我们就可以把它解决掉啊。第一条命令是在我们点击复制 ，OK，然后再执行下面一条命令，再复制 ，OK。那到这一步为止呢，我们再重新激活我们的一个文件。OK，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再重复执行刚才执行的这个创建虚拟环境的一个命令啊，这个命令的话就是这个时候就可以成功了啊。我们可以看到创建了一个名叫 Phone Driver 的虚拟环境，它的 Python 版本是3.12的啊。好，我们把这个虚拟环境激活到这个时候我们就进入虚拟环境了，这就已经备好了。我们接下来了，就第4步啊，这一步是安装这个 ADB。ADB 它是什么呢？它就是简单来说，它就是电脑端去控制安卓端的一个软件啊，一般都是用命令函操作的。那有2种方式，一种是直接在 Linux 去安装这个 ADB，另外一种是我们在 Windows 安装，然后呢，我们再去进行一个操作。在这里的我更推荐第2种，为什么？因为我们其实 WS2 是在 Windows 里面创了一个这种子系统啊，就是即便你在这里用 Linux 的方式去安装的。那么它到时候还是要跟 Windows 进行交互，所以我们直接安装 Windows 的就好。我们把这个网址打开，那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安装的一个安装地址。因为这里我已经安装好了啊，大家就可以直接参到这里去安装。就是你首先点击这个根据自己的操作系统去选择安装，然后我是 Windows，我点击它，然后我勾选未阅读同意，然后点一个下载就好了，它就会弹出一个安装包。那我本地这里已经下载好了，我就不重复去安装了啊。它在这里安装好了，我就放在这个文件夹啊，这个文件夹需要记一下，因为要把它添加到那个环境变量。怎么添加环境变量呢？我们 Win+R， 然后我们输入 system dm.cpl， 我们点击确定 ，OK，然后我们在这里选择高级，我们点击环境变量，我们在这里就可以去配了哈。比如说我这个地方之前已经配好了，所以我这就不重复配了。大概可以怎么配呢？给你找一下啊，比如说是在这个地方嘛，打开它，你可以新建一个啊，把它复制进去就好了。哎，这个刚刚已经有了啊，就复制进去之后呢，你配好的时候，你点确认，然后呢，你在 CMD 这里面，你就可以去看一下，你就是这样的，你就 ADB 好 version，它如果有返回给我啊，告诉你是版本号以及安装那种位置呢，就代表你这个 ADB 那个 Windows 端的 ADB 去安装好了啊，OK，就很简单。然后呢，下一步我们就要怎么操作呢？我们就把这个就是你要明白，在这个路径是我目前的安装路径，然后在对应的那个 WS2 的路径就是这样的啊，一个是斜杠，一个是反斜杠，然后前面的这个要小写，盘符要小写，然后去掉这个那种冒号，然后再加上一个 MNT 就好了。对，然后接下来我们需要创建一个这个 wrapper，为什么要称的 wrapper 呢？就是
因为我们每次执行的时候，我们不方便每次都敲这么长嘛，对吧？我们一般的话，你看啊，举个例子，我现在手机已经连到了那个 USB 上了，那我在这里输入的话，我是 Windows 啊，我去检查一下 ADB，然后呢，DE device 可以看到，这是把我手机已经列出来了。但是呢，我在 Linux 端，就是你如果没去配的话，你在这里装它是识别不到的啊。你比如说你敲一下 ADB DEVICS。它是没有的啊，它识别不出来啊，所以呢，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按照这个操作啊，执行这条命令，好吗？然后呢，我们来到这里，我们复制一下，然后它会让我们输入密码，还有点击回车，然后我们把这个内容给它复制进去啊，把这一串内容啊，这个是我的内容，我是 trigger，到时候大家要把它替换成你自己的地址哦，这个是用灵活一点。好，粘贴。OK，然后呢，我们再点击那个 Ctrl 加 O，然后再点击 Enter，然后我们再点击 Ctrl 加 X，保存退出。OK，它就已经生效了啊。然后呢，对，这个执行完了，然后我们就开始给它配置在权限，让它变成可执行啊。这个加 X 就让它变得可执行。我们输入这层命令，我们点击右键，点击确定 ，OK，搞好了。然后呢，就是手机端的一个开发者权限配置呢。那这一部分的话，我们来到了手机录屏，我们可以看一下。大家好，接下来给大家展示一下怎么样在手机端开启开发者模式。那首先呢，我们要确保我们的电脑端的 USB 数据线是连接上我们的手机，然后我们不能选择仅充电，我们要选择传输文件。然后在这里我们选择左下角的设置，打开，然后我们在这里点击上面的我的设备，然后呢，我们向下滑动，这里选择中间的全部参数与信息，然后我们再向下滑，我们点到这个 OS 版本，对着它多点几下。好，它会让我们输入这个锁屏密码，这个时候我们输入进密码，已经确定。OK，现在它告诉我们已经处于开发者模式，我们回退，我们再回退，我们会向下拉，拉到最下方啊。我们这里选择更多设置，我们再往上拉，再往下拉，这里中间部分有一个开发者选项，我们点击进入，然后我们再向下拉，向下滑动，到这里中央部分有一个 USB 调试，我们打开它，它会提示我们这里可能会有风险啊。然后我们这边选择我已知晓可能存在的风险啊，这里我必须要勾选，因为我要给大家演示。然后我们点击确定。OK，当你这个都勾选好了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弹窗就已经显示这个信息，就是现在 USB，它已经调试了，但是我们这里还是选择它的充电，我们要改成仅传输文件。OK，到了这一步为止呢，我们就已经配置好了我们的一个开发者模式了啊。OK，那我们再次回到电脑端，那 OK，目前手机端的一个 USB 啊，包括它的开发者模式就已经给大家展示怎么已经配置好了。OK，那我们接下来继续往下走，我们现在选择 ADB device，我们照样去输出 ADB device，我们可以看到，那目前呢，它就已经把我们的手机端在WS2里面已识别出来了。OK，那我们接下来呢要做的就是呢。这里顺便说一嘴啊，就是如果你到这一步你还是没有有那个手机那个信息的显示出来呢，那你就要执行下一步，就是怎么说呢？你要在这个 bash 这个 RC 这个文件里面呢，把这个东西给它输进去啊，这也是一种方法嘛，对。然后最关键的是什么？就是这个interloop 这个东西可能没配好啊，就是如果你到这里还是报错，报什么错呢？你遇到这种错误就是说，它执行不了啊，它不认识这个文件，那就是多半概率是这个东西没有配好。这个 interloop 是什么呢？它简单来说就是，就是你的 Windows 跟你的子系统的 Linux 之间的一种通信的机制，就是你在这个Linux 这里面，就是 WS2去调命的时候，本质上会执行的是 Windows 的一个程序。你只有把这个东西配好了，它才能够正确执行。那你怎么去执行它呢？这个文件是路径是在这个位置啊，我给大家也演示一下。
你看在它的 Pro 在这个位置，你可以 CAD 一下，把它打印出来啊，你直接看到目前就它的一个返回结果如下。如果你没有这个地方没有任何结果的话，就证明你的没启动。你要怎么启动呢？就是你依然还是进到这个文件夹啊，你首先来到这 etc，你把它打开，按下嘛，我们先 ct，然后 etc，我们可以看到左侧有很多这种配置文件，我们找到那个它这个是叫做 WSL，就是那个配置文件，我们把它双击一下就好了啊。对，这里的话，你看它就设置了为 true 啊，OK，就是这样的一个道理，但也比较简单。那后面的话，其实大家按照这个文档去操作，应该都比较简单如果你这边没有东西的话呢，你就把这三行代码加进去就好了，就是 enable 为 true，还有 append Windows pass 为 true 就可以了。然后一样还是给它保存下来就可以了。OK，那到这一步为止呢，我们已经确认了我们在在那个 Linux 上也能够看到我们的手机的一个终端设备信息啊。那接下来我们讲解这个安装依赖这一部分。那首先呢，我们要新建一个 pip 这个文件，这是因为如果我们直接在这里面呢，在这个 WSL 里面进行那个 pip install 命令的安装的话，它会比较慢，所以我们需要给它配一个进展源，好吗？我们这里的进展源是清华的一个进展源，我们很简单，我们只要执行这一个命令，这就会创建一个文件夹，这里我已经创建好了啊，你执行一下就好了它就会创建一个这样的文件夹，然后呢，再把这个内容给它写进去，写到这个文件夹里面，我们再点复制，然后回车，OK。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pip，然后呢，我们打开一下这个文件，双击打开一下，我们可以看到这就已经写进来了，对吧？OK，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去安装我们的一个依赖了。那这个过程会比之前会快很多，比如我们先装这个 pip-uv 这个包，我们先执行这个命令。这个已经装好了。然后呢，我们再安装 transformer，它速度会快很多因为之前的话如果没有配镜下源的话，安装速度会比较慢这样的话会高效很多。然后我们再安装这一个包，因为它官方的文档实际上只给我们推荐的安装这两个内容，但实际上其他很多的内容呢是我在后面安装过程中报错所以我在这里放在跟大家一起去安装了。这样的话呢就比较全就你会一次性安装好，就不会再遇到那么多奇奇怪怪的报错了。好，这个已经安装好了，很快我们看能再执行这条命安装。它的速度比之前快很多目前是100多兆每秒。OK，这一条也安装好了。那接下来我们再安装一下 Torch。然后顺便说一下，因为 Torch 的话可以指定它的一个清华源这里其实不用也可以，因为我们这里已经配好了嘛，所以我们直接安装 Torch 就好了，它速度也会很快的。还有就是这个 Accelerate 这个加速的这个第三端库。然后顺便跟大家讲一下，下面要安装的一个是这个 Accelerate 库，还有一个是那个 Torch Visual 和 Torch Audio。那我后面加了一个指定的一个 URL，就是说，它最好安装这一个版本的这个地方实际上呢，你不指定也没有关系这不是绝对的，我是根据我目前的一个英伟达的一个那个显卡的版本驱动的版本去装的。那我们这里可以随便看一下，比如说我们查一下我目前的版本是12.9的酷 u 版本，然后驱动是576.8。对，你可以根据自己的这个去配121的话，它是下后兼容的嘛，所以可以选它。你要觉得麻烦的话，你就直接把我的命令复制一下，敲过去就好了。因为我实测我这个是能够跑通的这些依赖安装好了都是直接可以跑通的。一个是装依赖比较费时间，还有一个就是装这个大模型也会比较费时间一点，后面会给大家详细讲OK，那这个 Torch 就已经装好了，那接下来我们就装这个 Accelerate。
OK，Accelerate 也抓好了，那我们再装一下这个 Torch Vision 还有 Olive Torch 已经抓好了，它就会跳过，它直接会装在后面2个啊。那之所以前面加一个 UV 去安装的话呢，它可以避免一些不同库之间的那个依赖冲突啊。把这个抓好之后呢，我们所有的这种依赖基本上就配好了，然后就是下载大模型了啊。OK，那在这里呢，上面的一步就已经都抓好了。然后呢，刚才上面的话我还漏了一步啊，我现在给大家重新返回来，就是我们要把这个仓库给它爬到本地啊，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就比如说我们现在来到这个项目，我们点击一下这个，然后呢，我们在这里复制一下它的一个链接，然后我们在这里去输入 git clone 啊，就我们先进入我们先创建一个文件夹，比如这里我叫做我自己的那个项目吧，对，然后呢，我们切换到这个文件夹里面，然后我再把刚才的命令给它粘贴过来，啊，前面加上一个 git clone，OK，点击回车，啊，它就开始呢把这个项目给我们拷贝到本地了，OK，那我们现在进入这个项目，就可以看到它里面长这样子啊，好，然后我们再去看一下文档的下一步该做什么呢？我们来确认一下手机端是否是已经连接上，我们再确认一下啊，在这里来，因为 DB DE VICES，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还是显示手机已经成功连上的啊，这个很重要，要确认一下。好，接下来呢，我们就需要去选择一下大模型了啊，这里我自己的一个经验是。你小于16G 的显卡就选4B 的模型，如果是24G 以上的显卡就选8B，更大的就选30B 啊，都可以。那我们先打开这个脚本吧，这个的脚本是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在这里啊，双击一下，它的第27行，我们可以把这个复制一下，27行大概在这个位置，对，它默认是8B 的啊，我们给它改成4B 的，然后点击 Ctrl 加 S 保存，OK。然后呢，这里如果你要用 MOE 的模型的话，你再要改这个部分，就是在最开始的这部分把它给它引入啊。这个因为我们这里不展示 MOE，所以这一部分先注释啊，你按照我的操作来就好。然后 MOE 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它会把模型分成多个专家子模型的。然后呢，你在推移的时候，它只会激活少数的一些专家，这样的话呢，就可以使用小模型的算力接近大模型的一个能力啊。然后这个对比这个表，主要看的这个推理方式。我们的4B 和8B 都是满参数的模型，就是你每次推理，它所有参数都会参加运算。但是我们的 MOE 呢，它只会按需激活你部分专家去参与计算啊，实际是这样的。然后第9步呢，就是我们要把这个大模型下载到本地啊。我们刚才已经确认了啊，我们是要用4B 这个模型。那我们现在呢，首先呢，要输入一下 bash 这个文件啊，我们把这个它的一个端口选为国立的，就是 Hugging Face 的一个镜像嘛。哎，我们找了这个文档，来到这个目录，我们打开 bash 点 rc，然后我们把这个命令给它复制上去。哎，这个可以删掉，没关系。复制上去之后呢，然后我们点击 Ctrl+S 保存。好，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看它有没有生效呢？我们还是要给它刷新一下啊，就是执行一下那个这一条命令啊，刷新一下。来，我们把这个命令复制一下，我们去执行，回车，OK，好了，刷新好了，我们再重新进入到这个虚拟环境。哎，进去之后呢，这个时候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已经变得生效了，我们打印一下。对，它就已经有一个新的一个变量了啊，OK。然后这个时候我们要下载一下那个 Hugging Face 的这个安装的一个软件，它专门就下载模型的啊。这里我使用是命令行的方式，你也可以用脚本啊。命令行我觉得可能方便一点嘛。那有2种思路，一个就是你直接
在这里下载到你的一个WS2这个 Linux 子系统里面。那我这里的，因为有时候经常会把这个库给删掉，就作为演示嘛，所以我选择去下载到我的 Windows 本地啊。我下载到本地的话，那我们就要用 cmd 命令行。OK，那我们还是首先一步一步来吧。我们先把这个依赖给它装上去，哎，复制这个命令，点击确认。啊，这已经满足了，它已经装好了。OK，然后呢，我们要点击登录，然后呢会输入这个Hugging Face 的一个 token。那 token 的话，我们在哪里找呢？其实也比较简单嘛，就是我们在这里，比如说我们输入 Hugging Face，啊，我们进去之后呢，哎，点进去，然后我们点击这个地方，它会有一个 token，就是 access tokens。好，输入我们的密码，啊，点击确认。对，这是我之前设置的 token 啊。如果你没有 token 的话，你可以点击右上方，点击创建一个新的 token。对，然后你在这里给你的 token 命名，然后给它增加一些相应的权限啊。这样我觉得最后呢，就是你点击这个 create token，它就可以创建好了啊，就是这么简单。然后这个 token 好了以后呢，那我们就把这个 token 保存起来啊，保存起来呢，然后呢，就是在登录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用它直接去下载啊这个模型。然后呢，主要是我们现在要进入这个模型下载的一个目录。我们在 Windows 上，我是把它已经下载到了这个地方，就是下载到了这里。大家可以看到啊，就是我的路径是在这里面。然后呢，我对着这个地方呢，目前都已经下载好了，我就不重复下载了。那大家可以照着我这个命令去执行，就可以成功下载了。你就首先呢，你要做的就是在这个准备下载的目录上呢，你创建一下这个文件夹名称，你创建一个，比如说这个请问3VL4B Instructor，创建这个文件夹之后，然后你在这里 cmd 打开这个命令行，然后呢，你再接着去输入这一条命令啊，就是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哎，它就可以对你执行下载了啊。因为这里我已经下载过了，我就不重复再去下载了啊。而且它还支持断点续传，就是你如果中断了，还可以重新在之前的位置进行下载。OK，那这个命令也比较好理解嘛，就下载，然后这个是它官方的一个模型名称，这个是你下载到本地的一个文件夹路径。我们点的话就是代表在单程文件夹，对吧？然后 resume 就是重复下载。OK，那这里就过了啊。那到这一步呢，我们就已经把模型到本地已经下载好了。但是呢，这还是 Windows 的一个路径嘛，我们要在代码里面让这个模型它知道怎么去 Windows 去找到这个已经下载好的模型，所以我们要去修改这个代码的这几个地方啊。首先我们还是打开这个请问 VL agent 的这个脚本，这个脚本呢，我们可以给它重启一下。我们在这里进入，然后我们进入我们刚才创建好的那个项目，我们再进入刚才的那个文件夹。来，我们对着这个脚本双击打开它。打开之后呢，这里我们刚才已经修改过了啊。然后呢，我们再接着要修改的是这几个部分。一个是呢，你要把它改成在你的 Linux 下的一个路径啊，这样的它才能支持。哎，这里你要根据你自己的路径去替换啊。因为我的路径是这样的啊，对，这里我跟大家也顺便提一嘴，就是后面这一块实际上是 Windows 的一个路径嘛，然后呢，就是一个是斜杠，一个是反斜杠，你区分一下就好了。然后在 Linux 里面的盘符都是小写的，然后呢它是没有那个冒号的，然后前面加上一个 MNT 就好了，就是这样的一个简单的一个对应关系啊。对，然后我们把这个复制一下，我们粘贴到刚才的那个地方，就是在这个位置。对，粘贴好了之后呢，它就可以识别到这个路径了啊。然后还有两个地方，一个是这个位置要去加一个这个 local file only，就说白了就是不让它每一次这个模型去网上去下载，我们直接用我们本地下载好的模型啊，防止它去网上去，就是这个意思。然后呢，我们找到这个位置啊，这个位置呢大概是在什么位置？我们可以搜一下啊，比如说这里啊，这里就有一个，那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加入一个，对的，可以，这个是加进去了。然后还有一个呢，也是在那个 VL for condition，在这个位置，我们可以去检索一下啊。
大概就是在这个位置。然后呢，在这里模型名字这里也加上一个 logo file onion。来，我们这里两个都已经配好了啊，它都是 OK 的。对，那这里就已经改好了。到这一步为止的话呢，我们这个代码的这个配置就是配置完了，就模型这一块的话，它会自动的会读取我们本地下载好的模型。OK，那我们现在呢就接着往下一步走。我们接着往下一步走呢，就是要去改变它屏幕的一个分辨率啊。这里的话呢，首先我们可以在这里看，就是你进入到这个文件夹，或者是你直接在这个 config.json 文件这里吧。你看啊，这有个 config.json 文件，打一打。这个最开始我没有提过啊。打开这个文件之后呢，它有个默认的这个 screen wide 和 screen height，这个宽高肯定跟你手机是不太一致的。那你要怎么输呢？我们就输入这一行命令了啊，就可以查看到你当前手机它的一个分辨率。对，我当前分辨率是1220和2712，那我们就改一改嘛，把这两个参数都改掉，2772，对吧？就是2712，1220加2712，然后我们点击 Ctrl+S 叫保存就可以啊，它就可以保存下来了。然后呢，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开始首次启动服务啊，这可能也会出现一些其他的报错，没事，我们一个个处理啊。配好了之后呢，这个时候我们已经来到这个虚拟环境了，我们就不用再重启啊。这个时候我们直接去 Python 启动它这个 UI 文件就好了。哎，我们 Python UI 点 py，我们点击回车，它就开始开启这个服务了。但是呢，它就出现这样一个报错啊，这个报错大家别慌别怕啊，它本意上是说什么呢？啊，就是说你现在这个 Gradle 版本是6.0啊，然后这有一些这个参数是之前旧的，它已经不认识了。就说白了，就是这个版本更新了，导致有些 API 的这个接口啊，它的方法入参的有些东西不一样了啊。那这个我之前已经修复好了，那我教大家怎么处理啊。第一步，我们还是把这个脚本打开啊，然后呢，就是这个依然是这个千问的 agent 的这个脚本打开。等一下啊，我们从这里进去，我们重击一次。哎，不是这个，这个。然后呢，我们要做几个事，一个呢，我们就在大概是290行的地方，我们要把这个报错是这个地方报错嘛，对吧？那我们要把它给删掉。我们首先去检索一下，Ctrl 加 F。哦，那没有嘛？那就是另外一个文件，那就在 UI 这里面。不好意思啊，文件有点多。哎，对，这里找到了吗？我们可以看到啊，这里是有的。把这个 UI 这个脚本，我们把这个给注释掉啊，或者是你直接删了也行啊，你就删掉吧。然后这是一个，然后呢，第二个的话就是它有一个 demo launch，然后我们在这里面加上带都红的，然后我们搜一下 demo launch。哎，对，demo launch 在这对一下，对吧？OK，那我们来加一个什么东西呢？就是加上这一段红的，就它的这个主题要选的这个 soft。OK，好，当底个 Ctrl+S 叫保存啊，保存之后呢，这个就已经修改完毕了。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再重新启动 Python UI 点 py，先清一下屏。但现在呢，我们所有的配置都已经配置好了啊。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启动啊，我们开始启动这个主程序，我们输入 Python UI 点 py，然后我们点击 Enter 回车。好，我们稍等一下，它的后台已经启动了，然后它会打开一个本地的链接，然后我们按住键盘的 Ctrl 加鼠标点击一下，它就会把这个网址给打开。OK，打开之后呢，刷新一下，然后呢，
我简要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页面的一个内容啊。首先呢，这个是任务的描述，比如是呢，它的一个提示词，就是我们要给它输入一个任务要求，就在这里写就好了。然后下面的这些呢，是最大的一个循环次数，就是代表要完成你这个任务，它需要拆解为多少小步骤啊？这个是你自己根据任务去定义的。然后这个是开始按钮，然后这个是结束啊，这个是它的一个具体的状态，就任务有没有执行成功。然后右侧的话，这个是当前的一个屏幕，就是说它执行的一个原理是，它会固定的时间间隔会截取你屏幕啊，你手机屏幕，然后呢，根据这个截图，它的大模型会识别页面上的元素，然后呢，去结合你的任务要求，它会进行一些操作，比如说点击啊，比如说填写表单啊，比如说滑动啊等等之类的。然后下方呢，它就是一个执行的日志，就是代表你可以看它具体执行到哪一步就是比较直观。然后这边是清除它的日志按钮，这个是刷新这个页面的一个图片显示。OK，那下一个 tab 页就是设置。这里分了3个模块啊，首先是设置的一个配置啊，就是比如说你手机的一个分辨率的检测啊，这个时候我们点击一下啊，它都会检测出手机的一个分辨率啊，这也可以用来测试它的连通性。然后下面呢是模型的一个参数，模型参数的话呢，这边是有温度，还有这个时延，还有最大的一个 token 的一个设置。那这里的话，温度的话呢，是代表着模型回答的一个确定性的程度。那么值越小了，它就是回答的越确定；值越大的话，回答的就会越发散啊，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然后 max token 就是它每次回应的这个响应的一个上下文的一个窗口长度。然后这个 delay 就是这个时延嘛，这个就是每一次回答的应格的一个时间的间隔，这个我建议大家选短一点，这样的话可能效果会好一些。然后有一个先进的选项呢，这个就是要够使用这个 Flash Attention。Flash Attention 的话，它就是一个对大模型加速的一个计算，你可以这样简单理解。那我们这里是不勾选啊，为什么呢？因为在 WS2 这个环境去安装这个 Flash Attention 的话，会有很多坑。然后呢，我在这里的暂时就不去给大家详细展开了。如果大家对这个有兴趣的话呢，后面我会专门出一期讲这个怎么样去安装。然后右侧的这个是确保它能够视觉上的一个 debug。OK，然后我们点击保存设置，底下有一个设置的一个配置的一个 JSON 文件啊。那这个文件的话，其实我们可以不用管，我们一般是在这里修改啊，这是哪里呢？比如说我们进入它的这个文件目录，我们可以看到这有个 config JSON 文件，我们双击它打开，OK，那就可以看到就是这样的配置文面了。这个配置的页面呢，跟这个 UI 上的是一致的啊。OK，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我们就现在先开始了输入我们的任务啊。这个任务的话是我预先定义好的一个很简单的任务啊，主要就是说你首先打开相机，然后呢去拍个照，然后呢再返回到主页面，然后呢再点击这个 Chrome 浏览器，然后再去搜索纳斯达克，然后再回推到主界面啊，就这样的一个流程。那这样流程的话，我觉得是没必要15步的啊。那我估计这个步骤大概是8步之内可以解决吧。OK，然后为了让大家看得更直观的话，我把我手机投屏到电脑OK，我把它缩小一点啊，看得更加效果好一点大概是这样子。然后我们点击开始执行，这下方会马上返回一个日志啊。那这个日志的话，给大家简单解释一下，这个是它的一个任务描述，然后呢，这个是它手机 agent 的连接上的一个时间戳，然后这是截图，然后呢，这就是它的这个屏幕的一个手机屏幕分辨率，以及现在正在加的这个千问三大模型，我们可以看到后台它正在加载，很快就会加载好了，我们稍等一下。我们看这个页面是怎样的变化看它会不会拍照看它会不会纳斯达克。首先呢，它对我们手机屏幕进行了一个截图然后它开始处理OK，它目前已经进入我们的一个相机，看它会不会拍照呢？OK，它拍了一个照很棒。然后呢，看它会不会退出，然后再进到那个谷歌浏览器。OK，再退出，进到谷歌浏览器了没？我们看一下看它的日志，它显示现在拍照已经成功了。然后下一步就是应该进入谷歌浏览器，然后搜索纳斯达克。用模型的每一步推理嘛。它输入了纳斯，它少打了一个字它漏掉一个一，可能打坏了。
但是模糊搜索也可以检索到啊。对，大家可以看到，目前已经把纳斯达克的一个页面已经显示出来了。对，那到此为止呢，它也推到了主界面。那我们可以看到呢，整个流程就基本上已经执行结束了啊。我们可以大概看一下它的一个日志，这里的有每一个这个就是执行的一个步骤，比如说点击啊，比如说输入啊，这我们关键看一下就是模型的观察以及模型的这个推理啊。首先它就用户呢这里已经拍了个照啊，然后呢这个相机，然后下一步是怎么啊，然后这里呢你看它成功的拍了个照啊，然后呢它就开始下一步就是要打开这个谷歌浏览器，然后去搜索纳斯达克啊，诸如此类的，它就是把你的步骤一步步去分解啊，然后去执行。那我们关于这个模型的整体的一个部署啊，这个项目的使用就已经给大家介绍过了。那我要总结几点呢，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一个经验啊。要想使用好这个手机的一个 agent，我们应该注意这几方面啊。第一方面呢，就是我们的算力要能够支持，因为我本期给大家展示的这个模型是4B 的一个小模型，所以它的智能水平应该是相对来说没有那么高啊，它对元素的识别、它的推理能力都应该是有一定局限的啊。你看我们刚才打字的那个时候，它少打了一个 A，对吧？那是纳斯达克。那第二点的话呢，就是大家要注意的就是呢，我们在写提示词的时候啊，就是你描述的时候，尽量要把提示词每一句话就让它是一个小任务。这样的话呢，提示词到时候它会去模型会根据提示词去拆解成把你的大任务分解成很多小任务。这样的话，逐步去执行，它的执行的效果就会更好一些，因为它任务是明确的，对吧？然后第三点的话呢，就是本期呢只用到了一个4B 的模型我刚才有提到，而且我是用的全链的全参数的模型。那大家后面是可以在我的基础上去尝试 MOE，就是那个混合专家架构嘛，我之前有提过，用这个模型去试，那它可能效果会更好。但是这个可能我们需要更好的一个硬件条件配置嘛，因为它会把所有的参数都加到你的显存内存里面去，然后呢去进行一个部分参数的一个专家激活它的时延可能会更高一些。那这里的就第三点，第四点的话呢，就是本期是没有给大家展示去勾选使用那个 Flash Attention，就是注意力加速推理的这个部分，大家后面也可以去尝试。那这一块的话，主要是比如说你在升等环境中使用的话，那么它会提高你的一个推理的速度。那这对于实际使用体验是很有帮助的啊。结合那个 MOE 的话，一起使用的话，我就觉得呢，是能够实现我们视频最开头的展示的那样的一个效果。那好，那到这里为止呢，那本期所有的内容都已经给大家介绍完了。那大家如果觉得我的内容对您有帮助的话呢，也请帮我点赞、关注、转发，支持下我的一个创作。那我们本期内容到此结束，下期内容给大家继续介绍，谢谢大家。